大家晚上好。刚才 Otto 介绍了，我是搞电脑的啊，我不是学文的啊，也不是学历史的啊。我其实没有读过《论语》啊，没有学过《论语》。包括第一次听说孔子这个名字，也还是在批林批孔运动中才得以知道有这么一个人啊。所以我完全是门外汉啊。那怎么会对《论语》感兴趣了呢？这个得益于一次偶然的机会，就是我想教我女儿学中文。那我听台湾有一个教授叫王才贵，他推荐读经啊，让儿童读经。哎，我说不错，那我就买了一套这个经典教材。我一翻开《论语》头一篇啊，随便我一翻，我一发现，几乎每一篇都有我们耳熟能详的句子，啊，因为在座的可能你们接受过这个儒家思想的教育，我们在大陆没有接受过啊。那么看到这个非常亲切，因为全都是我们日常中用的这些句子啊，几乎每一篇都有，这个给我震撼很大。我说这本书我要好好研究研究啊，我就开始一边教我女儿，我一边自己学。我一开始其实那些古文我也读不懂啊，那怎么教呢？现在有互联网了，你只要想学，哪一句不懂，到网上一查就知道啊。那么我这个教女儿的过程中呢，很多朋友听说了，也都到我们家来学，所以我在家里边就教了2遍。后来人太多了啊，盛不下了，后来就有一个朋友介绍我的 Richmond 有一家公司，他们有一个讲厅啊，比这还大一点啊，也有这个 project 什么很好，我就到那里又讲了一遍啊，花了9个月的时间。在座的有几位就是我们那个讲堂上的这个学生啊，对。那么那次讲座呢，讲完之后我也用这个全部给它录下来了，我把它整理了一下，有这是全部的，一共36讲啊，这个呢我留给 Otto 啊，这个不必看，留作纪念啊。如果真有时间看的话呢，你看这个呢是我敝帚自珍，我就从这里边选出了一些我认为可能有亮点的东西啊，这做了一个精华版，所以这个你可以看一看，谢谢，推荐你看一看啊。如果大家谁感兴趣的话，可以从 Otto 这来拿。另外，我所有的讲课的视频都在 YouTube 上可以找到。我这个频道的名字叫 James 100，你就 YouTube 前面加 James Dan 100就可以了啊。好，请进啊。那开始讲之后呢，还引起一些反响，这是本地的媒体一些报道啊，还有一些评论，环球华报还专门做了一个专访，来报道这件事情啊，这个还有一定的影响，来听的人呢也很踊跃，其中有一个小朋友从北温过来听到 Richmond 啊，每次。那有一次长周末，他们本来准备好了要去美国旅游啊，好，这个小孩说不行，我要听《论语》，所以没办法就把旅游取消了，然后过来听啊。这个在讲的过程中呢，这个大家都很喜欢啊，所以我就引用了孔子这句话。孔子说：“知之者不如好之者，好之者不如乐之者。”啊，大家都喜欢。我说好，那我们这个就叫乐之堂好了，是吧？所以我们这个讲座名字就叫乐之堂。这是我们温哥华的一位书法家古中先生，为我们这个乐之堂提的一个匾啊，对吧？我今天不想给大家讲《论语》啊，这是《论语》的第1句，我只想演示一下，我如果讲这一段的话，我会怎么讲，好吧？演示一下啊。我会从第1个字开始讲，子，
子还用讲吗？要讲。啊，我们看一看这个子，看子甲骨文就有这个字了，金文、小篆、楷体等等啊，这样。中国字造字有6书造字法，啊，象形、指示、会意、形声、转注、假借，啊，6种造字法。这个很显然这是一个象形字，大家一看这个字，啊，这就是一个小孩子嘛，啊，张着手嘛，这个大脑袋，很形象，这个字编的还很有艺术性。因为小孩和成人的最大区别就是脑袋的比例比较大啊，这个子。但是这个子呢，可以倒着写，大概知道的人就不多了，啊，怎么倒着写呢？比方说哪个字呢？比方这个字，看这个玉没有？这是小篆的玉，上面的就是一个头朝下的子，啊，底下这个月是肉啊，孩子总是肉长子。倒着的子代表什么呢？代表刚刚出生的婴儿。为什么？这个妈妈都知道，孩子是大头朝下出来的嘛，对不对？所以倒着的子就是刚刚出生的婴儿。所以这个育就是生育的意思。那么如果把这个叶子底呢改一下，改成3笔，这是什么？水嘛，川嘛，是吧？就表示流水啊。如果改成这个的话，就是这个字啊。其实这个玉是很后来的字，这个玉呢是甲骨文里就有，这个字甲骨文里没有，金文也找不到，啊，所以这个字是很后来的。最初表示生育就是用这个字表示生育。你看甲骨文，你看金文都是这样的，到小篆就更明确些。这是孩子大头朝下，底下是羊水流出嘛。妈妈怀孕那个大肚子里边，其实很多都是羊水啊，所以羊水流出，孩子生出来，这边看人母，母亲有2个乳房嘛，这样，所以这个字也读玉，对吧？只不过现在就用这个玉表示，这个就用于人名啊。那么如果把这个人母换成3点水就是什么？就这个流了。所以流这个字是怎么造的呢？是通过生孩子分娩过程中有羊水流出这个概念来引申为流水的意思。哎，很奇怪啊，生孩子这个东西不是人人都知道的啊。可是流水大家都见过，为什么用一个不常用的概念去表示一个常用的概念呢？中国字里边很多都是这样造的，所以我说这个字很像是人造的，不像是自然产生的，就在这里，还用一个非常不常见的概念来表示一个常见的概念啊，就这样。所以流跟生孩子有关，因为上面有这个道字，对不对？这样，好啊，这个1点1横，其实就是这个胳膊腿儿。那么胳膊腿还没长全的时候，就只有一个脑袋了，就用这个字表示，用这个字表示啊，这是胎儿的意思。对，那胎儿还要有个胎盘了，所以加一个口对吧？胎盘，所以我们台湾那个台先用这个字。其实这个字本意是什么？就是胎，就是这个字，就是这个胎，表示高台的意思。台湾那个台的意思转接过来，就是6书里边那个假借啊这样子。加个月字边主要是因为胎盘也是肉啊。把这个月字边变成一个女字边念什么？我这么一问，很多人反应不过来啊。好，不错，开始的始。女人怀胎是一个新生命的开始，明白了？开始为什么有个女有一个胎呢？就是跟那个怀胎有关。啊，可能很多人没有注意到，这个开始的始为什么有女字边有胎，这么来的。怀孕总是一个好事了，又叫有喜。如果把这女字边换成一个竖心儿，变什么？怡，对不对？怡悦，心旷神怡，怡是高兴的意思。怀孕以后高兴嘛？
我们常说人是赤条条来，赤条条走，钱财是身外之物，对不对？穿的戴的都是身外之物，房子车身外之物，手足五脏六腑这是身内之物，对不对？那么胎儿算是身外之物还是身内之物？身内。有一点问题，因为如果它是身内之物的话，那它总有一天要离开母体的嘛，所以应该算身外之物。不过呢，是一种特殊的身外之物。什么身外之物啊？就是私有的身外之物，也就是私有物。所以这个字就代表私的意思，啊，就是这个字，就是这个字啊，就这个字。然后加一个禾字表代表什么？就是你自己种的粮食、种的庄稼，那个和你的肚子里的胎儿一样，是不可剥夺的，明白吗？中国人造这个丝的时候，实际上是从胎儿那里来引申过去的，啊，这个概念很重要。这个丝呢，是这个你的私有物是神圣不可侵犯的，是这个意思，对吧？如果把你的私有物平分了，这个两笔分开的意思，就变成了什么？公有物了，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个私有物这个东西，它就在这里就变成物，实际上是物。这字是鬼。《说文解字》说：“鬼者，归也。”中国人对鬼的理解呢，是所有人最终的归宿都变成鬼，所以是鬼者归也啊。这实际上是一个象形的，实际上是一具骷髅一样啊。你看这个是那个骷髅，底下这个是那个骨头什么的啊，是这样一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是什么呢？骷髅边上还放了一个代表私有物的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陪葬品。这个死者生前那些常用的东西，比方我们前不久不是发现曹操墓里边有魏武王常所用葛虎大戟什么的，对吧？啊，他生前所用的东西，陪葬品放在这儿了。所以这鬼里边为什么有个这个东西呢？就是这个意思，随葬品啊。这就是我们从子一点，这个都跟子有关。对不对？那么给孩子讲一个字，你要把它跟他有关的这个字全部讲一遍啊，全部给他引申出来。哎，他对这个字的概念就很清晰，他有一个网络一样的东西啊。所以这个课非常受欢迎。如果有一堂这样的课，让你们说明天不上去美国旅游去，你干吗？你肯定不干，对不对呀？这个知识量很大，对不对？是这样。所以这就是。这个我讲的时候，这个一个总的思路就是这样来讲啊。那么中国字呢，每一个字都自成文章，根本不用连缀成文，每一个字里边都有一个故事一样东西啊。这我越研究我越发现这一点。那么如果把儒家文化总结成一个字的话，是哪一个字呢？这个问题实际上，学生问过孔子。子贡问：“有一言而可以终身行之者乎？”说有没有一个字我可以终身来奉行的？啊，老师你讲的太多了，我记不住，就给我一个字行不行？孔子想了想，说：“其恕乎？”其恕乎就是大概是恕这个字儿吧。什么叫恕呢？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所以孔子把他自己的学问，他总结成一个字，就是恕。为什么是这个恕呢？你看，如心，对不对？如心就是将心比心，就是推己及人。就是设身处地，对吧？就是换位思考，对不对？
就是感同身受，就是人我一体，这些全部都是这个术的意思。你想想看，你在说什么话、做什么事之前，你先要站在对方的角度想一想，就是如心嘛，看看对方会是什么感受，这个非常重要。两口子总免不了吵架，啊，磕磕绊绊啊。你要是会这个术的话，你要先替他想一想，哎，我在批评他的时候，他做这件事有没有什么理由呢？他是不是因为这个什么东西啊误会了或者怎么着他会这么做呢？你要先替他找一点理由。我有个朋友，他的太太管孩子非常严，管着孩子老是吼又吼又叫啊。我们在一起聊起这个事儿的时候，他就经常抱怨说：“哎呀，我太太这么管孩子不行。”他说：“不过呢，可能是因为这孩子一天到晚老缠着他，他就容易发脾气。说如果呢，这孩子让我带一整天，我可能也会发脾气。”哎，我说你是懂这个术的，为什么呢？你在批评他的时候，你先替他想一点理由啊，孩子整天缠着他，那当然要发脾气。可以理解，对不对？哎，我说好好好，这就是孔子讲这个术，懂了这个字，你的家庭生活啊就会很好啊。所以你们可以试一试，说我在跟对方吵架之前，我先在心里边啊想一想，他是因为什么做这个呢？先替他找一个理由，你看你能不能找到？啊，不要求你一辈子这样啊，一辈子这不太容易。但是做一两次总是可以的，你就作为是智力测验这样的啊，智力游戏，你看你能不能猜到他会找什么理由来反驳你，对不对？是吧？经商也一样，我有个朋友在西雅图那个波音公司负责中国市场的，他说我们在去跟甲方谈判的时候，我做的方案我一定要全心全意是为他服务的，我不要说这个方案。这套方案对波音公司有什么好处？我全部是为甲方来想的，我甚至可以牺牲掉波音公司的利益来为谈，这术吗？因为商业谈判，商业当然是要赚钱，利益最大化。可是你如果合同签不成，那不就没有？你怎么赚钱？你首先得保证合同签成，你就得从对方想。治国是不是这样？也一样的，一个政府。把你的政策公布之前，你先想一想老百姓会怎么想，反对党会怎么想，你看看你能不能猜对？不是术吗？国际关系是不是这样？也是这样。可以说这个术字是一切秩序的一个基础。前不久大家知道王立军叛逃到这个美国领事馆去。那中国武警为什么不能冲进去把他抓出来呢？他那有没有设防了？他那有没有航空母舰在这儿？我们为什么不可以这样做呢？哎，有国际公约，国际公约一张纸而已。最主要的原因是我们也有领事馆在美国，我如果这样冲进去，他也可以冲进去到我的领事馆抓我的人，这不是术吗？有了这个字，才有这个秩序嘛。所以孔子说这个字是他的一切理论的基础，我很认同这个字啊，我很认同啊。那么现在我们说这个术的时候，这个意思就变啊，就把它窄化了，只变成了宽恕、原谅的意思啊。我们要知道它的原意不是这样啊，需要解释一下，所以。术我花了这么多时间来解释这个术字，其实这个有一次这个曾子问孔子，你老师你用什么代表你？他说一言以蔽之，老师就走了。对，曾子就说不，我知道啊，我知道了。那么后来他的门人就问他，是什么意思啊？他说众述而语，就是变成两个字。现在子贡再问呢，就变成一个字了。
是吧？对，孔子说吾道一以贯之，对，就是这个是，但是曾子呢认为是忠恕两个字啊，对对对，其实孔子自己认为是一言啊，一言他说。对，好，这个字很重要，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字啊。好，那么儒家思想显然不能用一个字来代表啊。那么后人呢，对他有过很多的总结，其中以董仲舒在这个《春秋繁露》中，总结的这个最为有代表性啊。他总结为三纲和五常啊。我们先说这个五常，三纲五常大家都知道，三纲是君为臣纲，父为子纲，夫为妻纲。那么五常就是这个仁义礼智信这5个字啊。这个其实也不是董仲舒最先总结的，这是孟子就总结了。不过孟子是说的前4个，而且是从心理学角度来解释的。孟子说：“恻隐之心，人皆有之，这就是仁；羞恶之心，人皆有之，就是义；恭敬之心，人皆有之，就是礼；是非之心，人皆有之，就是智。”啊，那么信呢是董仲舒加进去啊，总结的对不对呢？我们先不管它对不对，我们先看这5个字对不对？这5个字全部都是孔子讲的啊，这个没有错。我们先看第一个字仁。樊迟问孔子说什么叫仁？孔子说爱人就叫仁啊。这个怎么看成爱人了呢？啊，这个字在《说文解字》里边是说。从人从二，一个人这一个二，2个人相亲相爱嘛，所以爱人啊，对不对呢？也没错，因为人一定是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如果世界上只有1个人的话，根本没有人不人的问题了。这至少得有2人才有人的问题啊。不过这个字我在研究的时候，我发现不完全是这么回事。我们看看这个2横在甲骨文里边和金文里边代表什么呢？实际上代表上。你看，这叫指示啊。这一横代表一个基准，我指的是它的上面，这一小横代表上面。啊，下呢就这样写，一长横底下一小横。所以那个人二实际上是人上，也就是以人为上，把人放在重要的位置，这叫人。所以从这个角度把它理解成爱人，我觉得更准确一些了啊。那么什么叫以人为上呢？我们看看孔子在《孝经》里边怎么讲啊？在《孝经》里边，曾子问孔子啊。那么孔子讲，天地之性，人为贵，这就是以人为上，把人放在重要位置啊。天地之间啊，最宝贵的就是人，这不就是人权的概念吗？这个我们这在2000多年前其实就有这概念，天地之间人为贵，这也不是一句空话，这句话确实指导了中国封建帝王在制定他们政策的时候的一些具体法律颁布的时候，确实起到指导作用啊。我们如果读一读《汉书》的话，王莽传里边记录着王莽的一段诏书啊，他实际上是在批评秦的。他说：“秦为无道，坏圣治，废井田啊，又治奴婢之事，以牛马同栏。”啥意思啊？说秦朝的时候，把奴隶像牛马一样到集市上去卖，而且是以牛马同栏，在一个关在一起卖。谬以天地之性，人为贵之意。这个是跟孔子的说的这个天地之性，人为贵是相违背的，所以皆不得买卖。所以从那时候就废止了奴隶的买卖。没说废止奴隶制啊，就是奴隶还是奴隶，不过不许买卖了，因为那是人，他是奴隶，可是他也是人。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公元9年，注意，公元9年，
美国什么时候废除的奴隶制啊？南北战争的时候，对不对？你看看1000多年之后，所以孔子这句话很重要，这就是人的意思啊。孔子呢，有一次退朝回来，他家着火了，那个马棚着了。他听说着火之后，他就问：“伤人乎？不问马。”他先关心问：“哎，伤着人没有？”没有问伤着马没有。这就是人，以人为上的意思啊。马伤着，当然现在说要动物保护，说这个也不太好，对不对？但是无论什么时候，总得把人放在第一位啊，这是孔子的意思啊。那么我现在在教我的大女儿开车。我一个朋友跟我讲说，你知道，如果有一天你女儿打电话给你说爸爸我出车祸了，你知道你第一句话应该问什么吗？我说应该问什么？他说你第一句话一定要问你伤着没有，千万不要问车撞坏了没有。哦，我一听我说对，这就是孔子说的那伤人乎？不问马。什么时候都要把人放第一位。如果先问车撞坏没有，你这个女儿啊，大概得记你一辈子，就为这句话记名，因为我不重要，对不对？不能这样。那这就是我们说这个人什么意思，就这样。讲到人呢，需要多说几句。颜渊，也就是颜回，有一次也问人。那么孔子讲：“克己复礼为仁，一日克己复礼，天下归仁焉。”说你克制自己，符合周礼的话，这就是仁。不过孔子底下这句话更重要，叫做“为人由己而有人乎哉”。什么意思啊？说你要不要行仁，那是你自己的事情，跟别人无关，是这个意思啊。别人既不能逼着你来行仁，你也无权去要求别人行仁，你只能要求你自己去行仁，是这个意思。那么为人由己而有人乎哉，这就反映出一个这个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什么呢？就是大家都是均等的啊，人人是平等的，谁也没有办法去强迫别人。你可以把一匹马牵到河边，但是你没有办法让它喝水，就这道理啊，为人由己。那么这个道理，如果不懂的话，会有很多麻烦。我们会经常犯的错误就是，他不怎么对我这么对他那么好，他没有那么好的对我，经常犯这个错误啊。这样的抱怨就是说明你去要求别人去了啊。我这个小女儿在学校现在就遇到这个烦恼，为啥呢？她的一个好朋友，他们昨天还是前天是那个 incomplete day。incomplete day 就是你可以不去学校，你如果没完成作业你去啊，你要事先填一个说你去不去。那我女儿有别的事情，她就没填那个单子。然后她那好朋友呢，就以为她要去呢，她填了，结果她去了没人，是吧？她就说你为什么你不去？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女儿说你也没问我，是吧？我怎么知道你去不去？你没哎，我非得问你，你才告诉我。你不 care 我那么 care 你，你就不 care 我。好，俩人就闹矛盾。我女儿回来很苦恼，说这个是爸爸，我是不是什么地方做的不对？我是不是应该更多的 care 他？我说不对，是他的问题。为什么？为人由己而有人乎哉？你只能要求自己去 care 别人，你不能要求别人来 care 你，明白吗？我说他不懂这个，所以错的是他。然后我女儿一听这个，爸爸你说的太对了，我现在知道问题所在了。她说我真希望有人给他讲一讲，否则我很烦恼。是啊，我说小朋友，如果大家都来学一学儒家的东西，你会减少很多的烦恼，对吧？婆媳之间啊，什么这个妯娌之间等等这些矛盾，你一听嘛，都是这样的。他不怎么对我，
你没有权利要求别人这样。好，那么如果他伤害我了，那我可以诉诸法律；如果他没伤害我，可是他也没有对我好，那你一点办法没有。这就是为人有责的对吧？你们知道杨振宁和李政道共同获得诺贝尔奖，对不对？都知道吧？不过现在他们俩闹掰了，知道为什么闹掰吗？原因是他们获诺贝尔奖，因为俩人同时获的嘛。同时获的时候，他们在发表论文的时候呢，是李政道写在前边，杨振宁写在后边。为什么这样呢？这是西方通用的惯例，就是按字母排序 ，L 在前面嘛 ，Y 肯定是在后边。但按理说，杨振宁呢还能算李政道的老师辈儿，为什么呢？因为李政道在入学的时候，面试的时候，杨振宁还参加了，但是杨振宁没有教过他啊，就是，但是面试的时候是杨振宁参加的，所以杨振宁认为，我应该算你老师辈儿的，对的。那这样的话，我是不是应该排在前面更合适一些？按照中国的传统，对吧？这样，他就跟李政道商量说，咱们领奖的时候，我能不能先领，你再第二个领，啊？那排名嘛，还可以，你先排在前面，我排在后面没关系。我领奖的时候我先领，可不可以？李政道说，那为什么？他就说，你看我比你大，我还算你老师辈儿的，你应该尊重我吧，对不对？李政道说，那不行，说那名字谁排在前面谁先领吧。说这个东西又这里又不是中国，对不对？啊，那不同意啊，不同意。好，领完奖，两人彻底闹翻，就为这个事情。每一个人在回忆录里面都写了这件事情，各有各的理由。啊，那到底谁对谁错呢？这个是这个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的事吗？我分析一下，如果我们按照为人有己这个原则来分析一下，杨振宁这个要求不对，为啥？如果李政道愿意，我尊重你，哎，我中国的传统是尊重长辈啊，你年纪大，我愿意尊重你，那是可以的。如果他不愿意，可是他也没有伤害你，你就没办法了，你是无权主动要求他，这就是这个为人有己。对，知道这个原则，你会少很多麻烦啊。那么第二个字义，义的意思正义啊，公义正义，就这样。其实《说文解字》里边把这个字说成这个义，就是这个义，说义者就是合适不合适，做的这个事儿合适不合适，对，该做该怎么做啊，不该怎么做。那这个字，现在简化字简化成一个叉上面一点儿，简化的摸不着头脑。但这个字本身可是有很深含义的。我们看一看这个字的它的甲骨文里面就有这个字这样写啊。那么小篆呢是这样写啊，就是上面一个阳，底下一个午啊，这是现在的简化啊。那这个我呢也是很久就有这个字，都是非常古老的字啊。羊是干嘛的？古代祭祀的时候用的，对吧？牺牲啊。我呢啊，手持兵器，这边有手啊。我们看甲骨文也好什么样，有人说这是锯齿什么的，其实我觉得理解成手可能更好一些，因为从楷书和篆书，这实际上是手，对吧？这是个戈，所以手里边拿了一把戈，戈是兵器，手是兵器，所以这个字那边有有牺牲，这边有手持兵器的武士，这是在干嘛？祭祀嘛，这就是那个仪式啊，这仪仗队嘛。所以这个字是仪式的仪的本字，就是再加一个单立人的这个仪。那现在我们把它引申
啊，引申成正义的意思。为什么用这个字引申为正义呢？很有道理。我们看一看这个阳，汉字里边凡是带阳的都是好字儿。比方说美是不是阳啊？阳字头啊。善，阳字头吧，对吧？这个祥，吉祥的祥，阳字边吧，对不对？羡慕的羡，上面是阳啊。还有这个像这个什么营养的养，都是阳的。所以这里阳都代表好，正义当然是好的了。所以这个阳就是肯定了这个是一个好的。这个我是什么意思？怎么才算正义呢？就是每一个自我的利益都得到了保护，那才叫正义。去打官司，原告、被告利益都得到保护了，才叫正义嘛，公平嘛。对不对？这就是中国的正义论，儒家的正义论，对不对？每一个人都不能少，不能牺牲掉某些人啊。有些人说我们是保护90%以上的什么广大人民群众的利益，不对，91%差一个都不行。为啥呢？只要他会说我字儿，你就得保护他。义就是这个意思，对不对？啊，这个是不是这个我们现在讲人权讲什么？是不是这个意思？我儒家里有这意思吧？有的啊。这个义呢，我们能不能做到绝对公平呢？其实能，啊，理论上能。你说这个东西，这物质利益，这大家都觉着我这越多越好，怎么能做到绝对公平呢？我有一次，分东西，我做过一段，我在京华大学教书的时候，我做过一段，教研室主任、什么系主任什么这样啊，那个你甭管的人不多，那你什么事你要想做的公平啊，那很难啊。就算是工会，我在大陆你们都知道，就是工会其实就是分东西的啊。那分一个东西，这个东西那要很难做到公平，更不说评职称什么的了啊。那有一次呢，工会每一个教研室一筐苹果，你们自己分去。原来都是这个小包装，一人提了一箱就走好了，这个好办。一筐，我说这也没秤啊，这谁也没再敢秤，这怎么分啊？论个数，那肯定有大有小啊。我说那这样吧，明天找杆秤了啊，咱们再分，今天就分不了了。有个老师说，哎呀，用不着那样，你这样不是8个人吗？分成8堆儿，然后谁觉得哪一堆儿吃亏，你就调整，你随便可以调整，啊，直到调整的大家觉着我拿到哪一堆儿都不吃亏为止，然后抓阄。哎，好了，就这么很快分了，大家谁也没意见，为什么呢？你要觉得你这堆好，你刚才干嘛？你觉得你这堆吃亏了，你刚才就可以补这一堆嘛，对不对？哎，这一次是绝对公平了。为什么会做到公平了呢？就是因为有这个我嘛，谁都有权去调整去，对不对？就这样吧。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我字，英文里面这个我就是 I。对吧？这么常用的概念，当然用最简单的写法，用爱表示。汉字这个我为什么搞这么复杂呢？好，大家想一想，其实有道理的啊。为什么这样？这个我呢，实际上，应该是从战场上敌我双方那个指的是我这一方，因为你有兵器，肯定是从战场上。但是把它引申为自我的这个意思啊，是有很深刻含义的。你必须手里有武器，有能力保卫自己，你这个自我才能够存在，否则你早被消灭了。你还能说得出我吗？你能说出我来，你一定得有办法保卫自己。现在不用动刀动枪了，但是你一定得拿起法律武器保卫自己，这就是我的意思。美国宪法修正案第1修正案是什么？政教分离。第2修正案是什么知道吗？
个人有持枪的权利，这是第二修正案。美国禁枪为什么禁不了啊？就是因为有这一条法律，宪法里面有这一条规定。为什么要用枪啊？因为你要保卫你的 property 嘛。如果有人进来没经过我同意，我是可以开枪的，打死了，法庭是判无罪的。我说美国那第二修正案就是中国这个字嘛，我嘛手里一把武器嘛。美国第二修正案这才什么时候的事啊？可是这个字多少年了？甲骨文就有啊，甲骨文怎么也得4000年了吧？啊，没有4000年差不多。啊，甲骨文还不是最早的文字，对吧？哎，中国在3、4千年之前怎么定义的我呢？就是你必须得有枪，才能叫我，是不是人权？是人权啊，不是我瞎编的吧？这个，知道吧？不牵强附会吧？就是这个字啊，这个义。再看第3个字礼，礼呢，我们现在说礼的时候2个意思啊，以礼就是这个指那个仪式啊，那么还有呢就是礼貌，那这2个字呢，英文里边是完全不同的，在汉语里边就用1个字表示，啊，刚才这个人也是，刚才人也有2个意思。一个是仁爱，另外一个呢，花生仁、核桃仁，是不是这个人？这俩概念为什么用1个字表示啊？想过没有？花生仁、核桃仁是这个花生和核桃最核心的、最有价值的部分，而一个人最有价值的部分是什么？是你的仁爱之心。从这个角度讲，这是一样的，所以才用这个人这个字儿，表示那个花生仁那个，用一个抽象的概念表示一个具体的概念，这又是中国造字里边一个常用的东西，这样是吧？礼貌和仪式，为什么这俩用同一个字呢？它们也有共同点，什么？就是都是用一种形式来表达一种情感，是形式的东西，不是没有什么实际含义。你看礼貌，见面握手。干嘛要握手啊？如果他要摔倒，我去拉他一把，这个有用。那他又没摔倒，我为什么要去拉他一把呢？表达一种友好，对不对？形式主义的东西，仪式呢也是这样，祭礼做什么？那有用吗？那没用，没用。表达一种对上天的、对什么祖先的这个崇敬之情。所以从这个角度，他们是一回事，所以就用1个字啊。这样这个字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讲呢，其实也应该了解一下它的构成啊。看这个字，其实这边一个士，那在甲骨文里边金文小篆它得是这样写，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啊？祭台啊，从这儿看是了，这是一个台子，底下是一个腿儿什么的，上面一小横代表什么？那个祭品啊。所以这是一个祭祀的一个意思，所以这个字代表的是来自另外一个世界的启示，或者来自神灵的启示，啊，这叫示。中国文化里面也有神启的概念，啊，基督教有神启的这个啊，说这个东西你不用推理，这是神启发我们的。其实中国人说这个示的时候，也是启示的意思，这样。所以跟示，凡是带示字边的。都跟这个祭祀有关啊，这个礼当然也是啊，这个礼啊，底下这是一个斗，就是装祭品的一个仪器，上面这个筐子，里边装的麦穗儿、稻穗儿，这样啊。孔子一生要恢复的那个，其实就是这个礼啊。这个礼，其实就是宗教啊，在中国来讲，这就是中国的宗教。通常说中国没有宗教。其实不对，这个礼就是中国的宗教啊，只不过它没有名字啊。最重要的一种礼是什么呢？是叫做定，叫定啊。在《论语》里边有这个
记载，《论语》里边说这个孔子说这个地自既冠而亡者，无不欲观之矣。什么意思呢？说这个地理呀，自从灌就是把那个酒浇到地下以后，后边的我就不想看了，啊，他们弄的已经不对了啊，是这个地。还有人问说，或问地之说，孔子说不知也，说我不知道，我也说不清楚。知道这个地怎么做的人呢，那天下对他来讲就像这一样，那么易如反掌啊。这个地只有天子才能做这种地，这个地是祭祀什么的？上帝的，就是这个地，祭祀上帝的啊。来，我们看一看这个地的意思。这个地在甲骨文里边其实就有这个字，啊，怎么写的呢？这个地，甲骨文这样写，是一个十字架，上面捆了一个人，然后这上面有一横，是代表这个一个祭台啊，这是代表捆着的啊。在甲骨文里其实这个地啊就这样写。经文里边又加了一点，这样，所以这次猜一猜它的原因是什么？有人说这是不是耶稣在十字架上？肯定不是，是吧？因为这个字，比耶稣要早好几千年出现的，是吧？那这是一个什么意思呢？其实是一个架子，大概类似于十字架那样的，上面是用草扎起来的一个人儿，草人儿，啊。大概还要糊上什么东西，作为一个造物主的形象的祭祀的，是这样。所以这个字啊，这个地呀，其实就是我们现在把西方这个 God 翻成上帝是对的。因为这中国这个地的意思就是造物主的意思。怎么见得他是造物主呢？你看我们是说地造，说谁谁谁缔造了什么新中国是吧？为什么叫缔造呢？不就是取这个造物的意思吗？还有我们说瓜熟蒂落，瓜熟蒂落，知道这个词儿吧？瓜连着秧的那一段茎就叫地，苹果连着树的那一段就叫地。那个为什么叫地呢？那个苹果和瓜不就是通过那个地才能长出来吗？所以取它那个创造的意思。明白了？这个地其实就是造物主的意思，这个跟西方这个很相通，是吧？好，那么这个礼呢，现在我们把它理解为这个礼貌，这个也是对的。孟子讲这个恭敬之心，人皆有之，其实从礼貌这个意思讲啊。这个礼我们不再多讲。好，看智。孔子也是跟学生讨论的时候，樊迟又是问孔子什么叫智。孔子说什么？知人啊，那问人的时候说爱人啊，那么智就是知人。哎，很巧妙，这个是对的。你想想看，知人就是你刚才说那个树嘛。我讲义的时候，其实也是树的意思嘛，对不对？也是就是树嘛，你要知道他怎么想的，啊，你只有知人才能爱人。我们平时觉得这个人很好，对人家体贴入微，对吧？无微不至，是因为什么？因为他知道你那会儿需要什么，啊，及时的提供帮助。所以，知人是在前面。这个智呢，这个。有的时候我们说这个人不好，其实也是这个原因，他不知道你讨厌他，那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我上学的时候，这个我们同宿舍的一个同学，啊，他有一个那个双卡录音机，我们都没有啊，然后我们就只能蹭听他的啊，白天就吃饭的时候咱们就听一下，可是到晚上他还听，我们都熄灯睡觉了，他还在那听。
有一次我实在是忍不住了，我就问他，我说你能不能插上耳机听啊？我都要睡觉。他说哦，我还以为你们也想听呢。你看，他这会儿啊，不知道你们不想听了，他并不坏，他只是不知道你们不想听，明白吧？所以是因为他不智，才导致了不仁。这个智是人的基础，啊，不但是人的基础，义、礼、信都是以这个智为基础的。所以这5个字啊，它的层次啊不一样，分2个层次。智是基础的，如果没有智，其他都谈不上，根本做不到人，啊。智呢，还有一个特别的呢是，其他4个都是人和人之间的关系。这个智除了和人有智的问题之外，还可以知物啊！啊，鲁滨逊跑在岛上，荒岛上，他也要知道这个周围的环境，知道这个潮水的这个，对不对？要知物，还要知道。我们说这个平时知道不知道，其实是你要知道那个道，才能叫知道。这是我刚才说，中国单个字里边都有讲究，双音节呢也都有讲究。像知道这个词，实际上是要知道道是宇宙运行的规律，对吧？地方，你是什么地方来的？你住什么地方？为什么叫地方啊？因为天圆地方，是这么来的，对不对？说大自然啊，这个自然怎么好啊？为什么叫自然？既然是自然，就不是他然。如果是创造的，那就不是他，那就不是自然。对不对？所以中国在用这个自然这个词的时候，就自然而然的就否定了这个创世说，因为创世说这是他然的嘛，不是自然的嘛。所以这个双音节的词也是很有讲究的啊，知道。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字啊，小篆。现在楷体你看不出来了，看小篆，一个口，这是一个矢，对吧？箭，有的放矢，箭。这口容易理解，我教给你知识，当然得用口教了。这个箭是什么意思？这箭头是什么意思？中国人造字很有讲究啊！我教给你知识。你就有了知识了，我也可以送你一个礼物，你就有一礼物了。有什么不同吗？有，这个礼物啊，我可能后悔了，我还可以想办法要回来。我教给你知识，后来 FBI 说这是军事机密，我还能要回来吗？要不回来了。花一次口，赢下所有。对呀，花一次口。对，所以这个知就有这个特点，就是他一旦知道，你就没办法让他不知道。造字的时候，中国古人就在想，怎么把这层意思写进去呢？想到那个开弓没有回头箭，箭一打出去回不来，所以用一个这个矢来表示这个意思，巧妙吧？矢同时又是读音啊。在这个智，现在我们把它理解成智慧，这个呢是知识啊，把它分开了。在孔子那儿用一个字儿，因为你其实没有知识的话就没有智慧，它俩的意思是有关联的啊。那么另外底下这个曰不是日啊，这是个曰，为什么要用个曰呢？就是你的那个知识啊，还要能用口说出来，才能叫知识。有些工匠活做得很好，可是他不能带徒弟，他讲不清楚，他不能讲课，那只是你的技能，但不是知识，不能算智慧，是这个意思。这个口呢，这个意思在汉字里边还有很多，比方说。折，上这个折，这个手，这个是一把斧子，这个斤1斤2斤，这个是斧子，一把斧子把这个木头咔折断，啊，
为什么加口啊？哲学就变成了哲了，哲学的，就是你去分析一个东西是吧？哲就是一个分析的意思嘛。你分析一个东西，你得拿口说出去，能够说出去，能够讲明白了，它叫哲，它叫哲学。否则是什么？信仰啊，那是你自己信就行了，你说服不了别人。信仰啊，还有什么道？道，道有两个意思，一个是道路，还有一个呢就是言说的意思。道为什么有言说的意思？道路我们容易理解。为什么有言说的意思？就是我们从 Google 上查一下这个，今天我过来我就先从 Google 上查完之后，你可以打出来，他问你要不要地图，不要地图，他就给你文字表述。凡是有道路的地方，都可以用文字说清楚，不用画图，对不对？所以道必须可道，可以言说，那才叫道。如果是爬雪山过草地，那个能用言语说清楚吗？那不行，那只能画图，那就不叫道了。所以，凡是这个能称得上道的，一定是能够说清楚的，都跟这说有关啊，跟这个智有关的啊。我刚才说，智是人的基础，对吧？那么，知道就是知道宇宙运行的规律啊。如果你不知道宇宙运行的规律，你也很难做到人。我经常举这个例子，就是2011年5月21号，你们知道是什么日子吗？是世界末日，对吧？美国有一个教派，啊，那个美国那个两边那高速公路上到处在做广告，说世界末日到了，你们赶紧信主吧，啊。结果到了那一年的3月份，日本发生海啸，接着核泄漏，对吧？这帮人高兴坏了，为什么呢？你看5月份世界末日，3月份这不开始了吗？到了5月份，咵嚓一下，全没了。这说明预测准确，高兴的不得了啊！你如果想让这些人给灾区捐款去，行吗？他高兴还来不及呢，他怎么可能给你捐款呢？对吧？反正世界末日了吧，捐什么款？救什么灾？对，所以这就是吧。因为他不知道，所以他也做不到真正的人，啊，就是这个。那么孔子是怎么解释这个智的呢？我们看一看，樊迟问智，又一次问，说：“务民之义，敬鬼神而远之，可谓智矣。”敬鬼神而远之，它叫智。美国这个教派，那叫智吗？不叫智，对不对？敬鬼神而远之，啊，什么叫敬鬼神而远之？孔子没说不要没有鬼神，你不要。孔子不是无神论啊，但是他是什么？可以把它叫做疑神论啊，怀疑论者啊，这样，他不肯定也不否定。如果谁去敬去，OK 啊，我都可以接受。不过呢，你们不要太当回事儿。如果太当回事儿，就不是智了。我们来到加拿大以后，星期六下的飞机，星期天就被朋友带到教会去了。教会去，我太太忘了带钥匙，忘了锁门，说不行，我得赶紧锁门去。我朋友说不用锁，交给神了。我说这不行啊，这没做到敬鬼神而远之。你去崇拜什么都可以，但是你该锁门还得锁门。你不能指望着鬼神帮你锁门去，对不对？鬼神如果管抓小偷，这警察就没用了。看孔子2000多年前啊，就有这个思想，好吧？哎，好，我们得抓紧一点啊。看信，《说文解字》说：“信者，诚也。”就是这个诚，就诚信的意思嘛。现在我们说诚信，经常讲。那这个字在小篆就这样写，那这字甲骨文里没有，不过在金文里边就是人口
刚才口啊，对，人口，然后把它改成言也是人说话的意思，人言啊。那为什么人言就代表信呢？这里边转了一层意思，就是只有人言才有信不信的问题，大自然的语言一定是信的，不存在信不信的问题。只有人说的话才有信不信的问题，对不对？所以《中庸》里边讲：“诚者，天之道也。”诚就是信了，诚之者，人之道也。什么叫诚者，天之道也？天就是大自然，它一定是诚的，一定是诚信的。诚之作为动词，就是我们要学着天这样去做到诚信，这是做人的道理，人之道理。天既然是诚的，那我们就要向天学习，也做到诚就可以了。你看，这个信，这个诚信这个，那说实话，西方人比我们讲诚信啊，不但讲诚信，西方人还把诚信做成了一个大的产业，就是信用卡。信用卡这个行业就是用这个诚信做起来的啊。在中国那个信用卡行业，这个信用这个行业做的不好啊，为啥？因为还是这样。不过中国儒家里边是很讲究这个字的啊，仁义礼智信很讲究这个字，这我们应该知道啊。不一定说中国人做的不好，这个字就不重要，是吧？很重要。那么刚才说的是五常，那三纲是什么呢？君为臣纲，父为子纲，夫为妻纲。这东西是孔子讲的吗？不是孔子原话，不过孔子讲过类似的，比方说孔子讲过君君臣臣，啊，这个是讲过的，父父子子也是讲过的。不过孔子说过夫夫妻妻吗？没有，啊，所以这个夫为妻纲，这是董仲舒加进去的，啊，而且呢，孔子根本就不同意这个男尊女卑的这种思想，啊，所以我一直认为男尊女卑不是中国儒家传统，啊，如果我们从先秦以上再找这些经典的话，你找不到男尊女卑的这种意思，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那么，妇女在这个几千年的这个封建社会中受到压迫，这是事实，但这个东西跟儒家没有太大关系啊，这是后来的事，尤其是从宋，比方说这个我学女人裹脚这个事情，这是从宋才开始啊，但是即使从那里兴起这个之后，诚意。我们知道宋朝有两个大儒，二程，哥俩是吧？程颐和程颢啊。程颐的后人一直遵从不裹脚的这个家规，知道吧？所以这个东西不是儒家传统啊，儒家是反对这个。好，那么我们也看一看，一个一个来讲一下。如果是也用一个字表示的话，君君臣臣，或者是这个君为臣纲，可以用忠啊，这可以用孝的表示。那么我们先看这个君，这个君在现在能看到什么意思吗？《说文解字》里边说：“君者，群也。”就这个群。啊，群也。啊，能解释解释这个群吗？有人说，你看，群嘛，这是一只手。啊，凡是这样的一个倒着的这个山的这个都是手的意思，很形象嘛，山是吧？这样手。还有人说这个呢是一条鞭子，手里拿着一条鞭子。这呢吹着口哨，然后放羊。群嘛，是不是啊？说那个君主呢，君王呢就是放羊的那个，老百姓就是那群羊。啊，所以这个字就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对吗？这个解释，单从这个解释上，
可能也讲得通，不过至少有很多人是这么认为的，因为中国历史上没有产生这个民主的概念，对不对？那么君主他也是说要爱护百姓的，他也要体恤民情的，可是他是说我是放羊的，那是我的羊，他是从这个角度去爱护百姓，这样，所以他不是说人人平等这个角度啊，这是对的啊。从这个角度，这样解释有一点道理。不过这个君的意思不是那个，我们看看这君什么意思啊？这个君是由两部分组成，那上面是这个念什么？尹，对吧？那尹的意思是，其实就是管理的意思。那个楚国的那个宰相就叫令尹，就这个是个官名啊。那尹是什么意思啊？我们看一看，甲骨文这样写。这一撇啊，这不是弯的，是直的，金文也是直的。那这是手，那这手很形象吧？这手很形象，这手也很形象。干嘛呢？手拿着一什么？针，一根银针，再给人扎针，扎针灸，治病的意思，明白吧？所以这个尹的读音也是来自这个针，啊，君当然也是来自这个尹，群也是来自这个，对吧？这个都是从针啊，这拿着一根针，所以扎针治病，这就把它引申成管理了，知道吗？所以这个君呢，只不过是他不是拿针来治病，而是用口来管理，来管理这个社会。那我们都不是无政府主义者，我们总是要有一个组织了啊，有个国家的这样一个来保障我们个人的利益嘛，总得有政府嘛。那有政府总得有管理者，那个君主就是那个管理者，不是骑在人头上作威作福的。这代表了中国人的执政理念。注意，君主是给人治病的，给这个社会治病的，这样。你从这个角度理解，你就理解这个君不是什么坏的，对吧？这不是坏的。另外，这个孔子也从来没有把这个君和臣的关系啊搞得什么上纲上线儿，君为臣纲，从来没说这个。是君为臣纲就是单向的了。而孔子认为呢，君使臣以礼，臣事君以忠，它是双向的。君也要以礼待臣，臣啊以忠事君，双向的，好吧？还有这个，所谓大臣者，以道事君，不可则止。什么叫以道事君？你去侍奉这个君王，是用道义去侍奉他，而不是去拍马屁去，无缘无故的拍马屁，这样不可得止。如果这个君王是个昏庸的，那就不要干嘛，辞职不干嘛，道不同不相为谋嘛，对吧？以道事君，不可得止。这里是君为臣纲吗？没有，分工不同而已，对吧？就这样。对，君君臣臣就是君要像一个君，臣要像一个臣。一个动词，一个名词。对，一个动词，一个名词。好，我们再看这个父为子纲这个啊，这个孝呢，我们看一看这个文字，孝上面啊，这三个字同源，孝上面是个老字头，都是老。这个老字头代表什么？毛，其实就是那个，就是头发。这一撇儿。这一撇代表头发很长了，或者胡须很长了，代表老人的意思啊。好，一个老人身边有一个儿子在尽孝嘛，是不是很形象啊？这样这个老也是这样，这是个人啊，这是一个人坐在那里，你可以想象啊。而这考呢，考也是老的意思，这是一个拐棍儿啊，拐杖，形象吧？这三个字读音都来自毛，孝、老、考都来自毛啊。孔子是反对那个于忠的，刚才知道了。孔子也反对于孝。曾子小时候，
锄地把瓜秧给锄断了。他爸爸一生气就抡起一大棍子来打他，他呢没敢躲，他就直挺挺在那等着他爸爸打，结果一棍子打下去就把他打晕了。打晕之后他醒过来之后，他怕他爸爸担心，赶紧一跳就起来了，回到家里又弹琴又唱歌的，表示我没事儿，是吧？哎，曾子认为我这样做的很好，因为我尽孝了，我没让我父亲担心。那曾子到孔子那里上课的时候，孔子知道这事了，就告诉门房说不让他进门。哎，曾子说那怎么我做错什么了？怎么不让我进门啊？说你去问问老师啊，我到底哪做错了啊？我这事情做的没什么问题。孔子说你这个事还没做错吗？你父亲拿那么大棍子打你，你都不躲，如果给你打坏了，你是陷你父亲于不义。这不是小棍子打受着，大棍子打赶紧跑，这才叫孝，不是愚忠一孝。